甚至于法医生有讲了啊，不要烫就没有事了。诈骗案件层出不穷，随着科技越来越发达，网络诈骗手法更是多变。本期狮城放大镜，我们将带你走上街头，看看民众是否能辨别简单的诈骗手法。你六张照片，你看一下，你看得出哪一些是假的，哪一些是真的吗？这种英文我就讲一句，我多数是不会看。这么讲我是恐慌，我是不会贪心的，因为讲一句，你贪心一定中了。这个章骗的骗的啊，每次收到。这是的论，我最不喜欢看这个的。为什么？哎呦，从来不缺钱的嘛！哎呦，从来不缺钱的嘛！那个英文也不对，所以这个 SBS 应该也是假的，也是假的，因为也不要太过相信这种message 的东西呀、因为神经预防有讲过了，不可以相信这种啊。Facebook 八十，哎呀，这个更不相信啊 ，Believer。每次都讲有 speed boat， 我从来不相信。这个可能也是真的咯，因为他有这个吗？每一张都有。都有啊。OK， 是，也是假的啦，全部。可能是真的啦，可是还是不按那个东西比较安全。应该是假的。OK， 这个我自己本身是有收过，就是好像自己没有收到那个。如果家里没有人收到那个包裹的话，家里应该也是会有收到这种简讯，所以这个应该是真的。200到500，哎呦，更死了，更不相信。200到500嘞，去哪里找？骗的啦。是骗的。要去找工作，自己是去找啊。SingPost 那个名字已经是错了 ，SGPost， 所以这个应该也是假的。而且它的后面是 .US， 不是 .SG。对， okay. 所以呀，这个应该也是假的。所以那唯一一个真的，我觉得是那个 SpeedPost Parcel 的这一个，对。这个是真的啦，最后一个哈。像剩下的看都是假的啦，好吗？你这样安排会。其实第四个是真的，其他都是假的，是吗？这样想问你，你平时收到简讯你会点击简讯里面的链接吗？不会，你滤掉。我就看一下，觉得他，你看好像不对呀、你就滤掉，很容易吗？老人家你骗到吗？他骗不到我的。通常好像假如说我自己有包裹的话，然后我会看那个网址的那个链接，因为通常如果看起来比较可疑的话，我就不会去点它，因为怕等下是什么病毒啊还是什么样。我们了解到，虽然年轻的民众都能够清楚辨别简单的诈骗手法，但整体而言，面对诈骗简讯，民众还是会采取较为谨慎的做法，都不会点击简讯里的链接。不过，不是每一个人都很幸运的能逃过骗子设下的陷阱。我们来听听这位投资诈骗案受害者怎么说。对，我们是从那个 WhatsApp 里面认识的，我们聊了两三周这样。他说他要去出差，帮他理财，然后他叫我给我那个 apps 4-5次这样，很顺利。然后他就问我要不要投资这些。$5,000开始了，他们给我一个 apps 指定的户口，我转账给他，用我的户口转账给他，交易银额呢，我就他给我一个 app 叫我从那边 reload 钱，300-400块了。人家说我玩得太小，我说你进多一点，然后我说我是玩刚刚才进的。然后他警方就叫我 hold， 他要帮我 hold 住那个钱，说这个是诈骗的，能叫我不要再跟他们联系。他有点不相信啊。反诈骗中心和我们的合作伙伴，例如金融科技公司和银行，有良好的密切工作关系，所以当他们察觉到有任何可疑的转账时，他们会进行内部调查，过后会把这个信息传达给警方，警方会联络那些受害者，然后等报告收到时，我们会进行调查。在2021年的上半年，借贷骗局是警方接获最多报案的骗局，警方也注意到投资诈骗及求职诈骗的案件有显著上升。在求职诈骗中，
诈骗者会通过广告或简讯联络受害者，所刊登的工作通常是能赚到高薪金。受害者将需要先垫钱买物品，然后以佣金的方式把钱还给受害者。一开始，诈骗者要求受害者购买的是价格低的物品，随后慢慢要求购买更高价格的物品。若看到来路不明的广告或短信，千万不要点击里面的连接。您也能下载 Scamshield 应用程序来屏蔽诈骗电话、诈骗简讯及举报诈骗。如果您想要了解一些热门话题的话，欢迎与我们联系，也请记得点赞和分享这个视频。视城放大镜，我们下期见。